你怎么不敢看着我的眼睛？嗯？看着我的眼睛说话，怎么回事？你到底想干嘛？嗯？小迪。 怎么出这么多汗啊？发烧了吗？你心脏怎么也跳的这么快啊？你你怎么了？哪不舒服？哪希。其实我……你什么？ 没事儿，我除了心痛、头晕、浑身发抖之外，什么事儿都没有。你从昨天开始就不舒服，为什么不早说啊？为什么要硬撑着呢？他硬撑着工作。人还是比工作重要嘛。我下次会跟你说的。钥匙呢？ 拿出来给我看看。啊！四十二度，这得赶紧去医院了吧？啊，运功过度了。哦、啊，啊，可能是刚刚没有夹好，我再试一下。怎么会烧的这么严重啊？咱们要不还是想个办法去一趟医院？好了，你再看看。 三十七度，这体温计，体温计不会是坏了吧？我没事儿，不用去医院。好像真的没烧，可能只是着凉了。倒一碗粥，你把它喝掉了，然后今天晚上好好睡一觉，明天就好了。嗯，我还有点工作，我就得先走了。啊？拿着呀。我走了，你好好喝啊。嗯

我再重新给你倒一碗。好啊，我喂你喝吧。

哦，醒了？怎么会这样啊？对啊，你怎么会流鼻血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嗯、那你现在有没有感觉身上还有哪儿不舒服？在等待嗯。你能不能等我睡着了再走啊？好，嗯、快点躺下睡吧。 神神哇，这么香啊！大早上煮粥，什么意思啊？想跟我拼手艺？还差那么一点。 我帮你煮个粥，先倒一点放这儿，凉了你就可以喝。剩下的中午你饿的时候再喝。谢谢。倒是不烧了，你感觉怎么样啊？还难受吗？这可怎么办呀？我也不能送你去医院。 啊，其实我从小就有这个毛病。我有写他身子不好吗？我这病来如山倒，病去如抽丝。除非，除非什么？算了，还是不说了。除非什么？你说呀，你别说一半呀。 我这个病，好的快慢其实全凭心情。如果有一个人，他能够一直照顾我，能够陪我聊聊天，我这心情一好，可能这病就好的快了。嗯，也不是不行。你等我一下啊。 行，哎呀，怎么生病了？快快快，盖好。阿姨怎么来了？你今天啊，有什么事尽管吩咐，千万别跟阿姨客气。我妈今天不用工作，让她陪你吧。这不好吧，阿姨？怎么今天就不用上班了？那舞蹈团演出不多，一个星期去一两次就行。妈，那你陪着她，我先去上班了。好，好，好，你放心啊。好，你照顾好自己啊，粥喝掉啊。 那个，再喝点粥来。哎，不用阿姨，我自己来就好。你病的这么严重，怎么能让你自己来呢？来，我来没。没事，我自己来就好。你，哎，我自己来就行行吗？行。你别喝那么快啊！你干了。嗯。 我我再给你盛点，不用了，阿姨。哦，我头有点晕,晕，我先睡一会儿。啊啊、哦嗯，来来来，被子盖好啊，啊睡吧。 也不知道消无忌的烧退了没有？你好点了吗？啊！嗯，阿姨，哎，盖好。我真的没事了。哎呀，不行，你之前就是盖的太少了。 我感觉一点都不冷，现在。阿姨说你冷就冷，盖好。我去给你烧点水啊。谢谢阿姨。啊啊！夏无极怎么不回微信啊？ 他怎么也不接电话、啊？他不会病得更严重了吧？南星<性>，嗯，开会的材料准备好了吗？呃，正在准备，啊、嗯 小熊，哎，你已经待了半个小时了，没事吧？哦、啊啊，阿姨，我我没事儿。那你还要再待一会儿吗？啊，我可能还还需要一会儿。我知道了。 行，翔，怎么了、啊，阿姨？我给你一样东西，有帮助的。那就这样吧。 ¡Gracias! 小熊啊，他已经好了，这么快就好啊？中午就好了，哇，这么灵啊！你在煮什么呢？我给小熊煮点粥，正好，我也是想回来给他做点东西。这粥里没放什么奇奇怪怪的材料吧？我今天没搞创新啊，生病了咱们就不搞艺术了，那就好。呃，还是可以放点菜啊，放点肉进去的。 我来洗点白菜。好。这病再不好就好不成了。真好了。好了。那我妈还是很厉害的，她给你煮了粥。 然后我给你加了两个荷包蛋，谢谢。啊，我就是过来看看你，你好了我就放心了。没事，我先走了。呃，嗯。嗯 怎么回事儿啊？不知道啊，也没跳闸、啊，咱们也没欠费啊。你看其他人家里都亮着灯呢。我去找一下电力公司的电话，打电话问问啊。好啊。吓我一跳！啊、你干嘛呢你？ 我撞，没事吧？你谁呀、啊、你？阿姨、哎<呀>，小熊啊。啊你，你是你是。我刚,刚去买完东西回来，哦、你们这儿停电了。对呀、啊，不知道什么原因。你那你那边有电吗？我看看，<么>也没电啊。嗯？哎，奇怪了，怎么就我们家没电啊？应该是线路故障。 这种问题没有那么快能修好的，而且今天时间这么晚，应该也没人来修了。要不你们就在我这儿将就一晚上，这不行吧？也没别的办法了呀，这么晚了没电，咱俩连澡都洗不了。我看今天晚上就在小熊这边将就一下啊。那我回去收拾一点日用品吧。 熊、啊、可爱吧？发际线这么高啊，眼距这么宽，肚子这么大，哪里可爱啊？没有小熊帅，很可爱，这多萌啊！你这审美可真不随我。哎、嗯，一看就不是我亲生的。你怎么能这么说我的、啊？别哭别哭，我收回，不是亲生胜似亲生。 收，阿姨。嗯，哎，次卧给您收拾好了，你们今晚就在那儿将就一下。小熊，太不好意思了啊，你这病刚好，还得照顾我们，给你添麻烦了啊。没事，这都是应该的。俗话说得好，远亲不如近邻嘛。再说了，这是您自己家，想住多久就住多久。你倒是大方，你把房租也交了呀？什么房租啊？ 下半年的房租，那你急什么呀？空着也是空着，你就让小熊住呗。小熊，他要是再催你房租，你找我，我给你做。谢谢阿姨。啊，对了，我那个热水刚刚调好了，阿姨你要不要先去洗漱啊？我我不,不,不,不累，我不累不累。哎，才几点啊？我也不困呢。不累，这样我怎么跟男性独处啊？一，二，三。 终于凑齐三个人了，我们斗地主吧。可以啊，我这儿没有扑克牌好像。哎呀，我有啊。